而且更值得期待的，它非常短时标的爆发特征，而且发生在遥远的宇宙学距离，它非常适合作为宇宙学的探针。所以这次发现呢，是因为你要认识到一个问题的话，你找最极端的情况就能扩展你的认知。这次是最大色散量的一个 FRB 的案例，那就是它是在一个维度上拓展你认识的边界最有可能在你的形成机制，尤其是它周边的星系介质周边的诞生的这种环境。我们分别申请了美国的帕罗，它是所有的快速射电暴样本中近缘位置电子密度最高的快速发射的这个首批脉冲星的发现，所以在2017年刚进这个 ICU， 所以我一直也不确切的知道他是不是看见了这个非常大量细致的工作。那么在射电暴的研究历程并不长，2007年才在全球范围内首次确定它的存在。2016年探测到第一例重复爆发的快速射电暴，而此次我们这次找到的是首个是叫持续活跃的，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天眼每次去看它都有信号，所以它就特别的忠诚可靠，而且它表现出非常奇特的特征。只是这种短促信号它会反复发生，对，它呢大概1小时可以有3到4次。活跃的快速射电暴之后，中国科学院在发现了首例持续活，国家天文台理迪研究员团队通过组织多台国际设备天地协同观测。快速射电暴呢，也被称作是自这个引力波探测之后，这个天文学最重大的发现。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新兴的领域呢，我们这一次首次发现持续活跃的快速射电暴呢，也就证明我们现在已经至少能够站到这个前沿的这个第一梯队吧。这样也就是它推动我们去建设一个这种神秘现象的演化途径。和射电干涉、阵列、光学、红外望远镜以及空间高能天文台的数据，持续活跃的快速射电暴定位于一个目标同时巡天优先重大项目，发现了迄今为止唯一一例持续活跃的重